热龙玉叶感冒糖衣锭，喉咙刺痛、感冒前兆快发作，可跟汤配方热龙汉方综合感冒颗粒，感冒前兆赶快服用最有效。咳嗽咳不停，有痰咳不出来，热龙咳嗽胶囊，双重化痰配方，身体好轻松。快要发烧，好难过，喉咙痛又流鼻水，日本专业复方成分，热龙综合感冒胶囊，综合感冒症状，好有效。头痛、腰痛，快要发烧，全身畏寒 ，AC 日系解热镇痛配方，热龙止痛药定，解热镇痛，好有效。鼻塞、流鼻水、喷嚏打不停，热龙鼻炎胶囊，快速缓解各种鼻炎症状，真有效。咳嗽咳不停，有痰好难过，西药含桔梗双重配方，热龙咳嗽颗粒，对咳嗽、感冒化痰好有效。感冒、退烧、止痛、鼻炎、咳嗽、化痰，各种感冒症状，日本原装新一代感冒药，家庭常备药，日本原装进口，感冒治疗，热龙感冒缓解，風邪大丈夫。JPR